师，各位同学，大家好。我是六年人班许维哲，今天我要演说的题目是一本值得推荐的书。一本值得推荐的书。自我出生以来，我读过许多书。读书可以令人心情愉悦、舒畅。不过，在这么多书当中，最令我印象深刻、最吸引我的，便是小兵出版社出版的《跑道》这一本书。这本书原本是姐姐的指定阅读，在书柜找书时，无意间看见此书的内容。当我一翻开这本书之后，便无法再停下来。这本书的主角是刚满10岁的小孩，名叫李正斌，他是百米赛跑的健将。不过升上六年级之后，每次赛跑时每次都输。他每次遇到失败时，都怨天尤人，都觉得自己家境贫寒，无法和每天吃精致美食、穿钉鞋的陈明阳相比。不过，在他的夜跑当中，他遇到一位贵人，他是田径10项比赛的冠军。他教给郑斌知识、跑步的知识以及技巧，郑斌接受他的指导后，成绩便突飞猛进。不过这时候出现了一个转捩点，有一次他夜跑太过操劳，而导致晚上太晚爬起来，被他爸爸臭骂一顿，甚至叫他不要参加比赛。不过郑斌可是学校的大将，校长和老师听见他不能参加比赛时，赶紧前往郑斌家接受访问。从此郑斌的爸爸便对他非常的要好。运动会到了，陈明阳一个不小心给郑斌抱走了冠军。结束后颁奖典礼，他得了3面金牌，是学校最风光的人物。这本书让我体会到人内心的感受，以及不能以成败论英雄。这真是一本好书，谢谢大家的演说时间。